这个是因为有点那个，所以说就写了这个啊，灵活就业是最伟大的发明，帖子写得好啊，问之择日兄弟写的，啊，有16578个人对他表示赞美、赞同。他说，这个词充满了正能量，它不是阴阳怪气儿啊。因传唱山歌而形成的歌，歌台吧，叫做这个是不是念台呀、啊？我查一下啊。须啊，就是赶集的那个意思啊。因传唱山歌而形成的歌须，是武名壮族文化盛开的一朵美瑰丽奇葩。引自砥砺奋进40年南宁市改革开放纪实。国情不同，指的是我国长期处于社会主义初级阶段，这一基本国情文明进程不同，指的是我国是世界上为数不多已经实现了从资本主义进化到社会主义的文明之一。社会氛围不同，这个大家都深有体会。相比西方国家乌烟瘴气的社会，我国呈现出繁荣向上、正能量的氛围。至于意识形态、政治制度和统治阶级代表的利益，这就更明白了。相信每个人都知道，我们是社会主义民主专政的先进政治制度，广大人民代表人民。争取利益，只有在我们中国，工人、农民和广大的劳动人民才是统治阶级。反观西方国家，财阀、资本、寡头、世家、少数特权阶级占有社会权力，这势必会对底层人民产生剥削和压迫。话都说得这么明白了，啊，评论区。再阴阳怪气儿，可就跟我没关系了。我坚决的拥护，叉叉叉叉叉，灵活就业就这4个字，就解决了西方国家几十年来、上百年来都没有解决的就业难题，堪称是人类文明进程的一朵奇葩。西方国家又是政治改革，又是产业升级，又是什么产业革命，又是示威游行。其实，括号我说的话，又是什么大选是吧？左派右派选拜登选川普，解决的是什么？乌烟瘴气、累死累活折腾的东西，就是解决就业吗？有些运气好的国家才能把就业提高啊百分之几，就这么折腾，他才提高了百分之几。哪比得上我们，对吧？看看我们简简单单的4个字，横空出世，简直是石破惊天，一夜之间就业率被拉满了。你呢？你才几？你百分之几？我们一下就100%。这4个字简直简单，一点都不简单，一点都不简直。这个4个字融贯了几千年的中国的文明的全部精髓。你看。当今的世界，除了中国，哪个国家能抄得了这个作业？他们敢再抄这个作业吗？要问为什么？国情不同，文明程度、进程不同，社会氛围不同，更重要的意识形态、政治制度都不同。统治阶级所代表的阶层也不同。啊，后面这个哥们儿也有7000多人赞呢。我的天神呢？啊，让我久久的沉醉在快乐当中，竟然是一声都不能发出来，啊，
大家都在这个快乐里面沉醉吧。